本集由立盛黄赞助播出。飛萬里隔千山。把我拿出来，我在口袋里会发闷的。是你在跟我说话吗？是我是一部魔法手机。那你可以实现我3个愿望吗？不能，但是我可以把你手机里的照片变成现实。真的假的？你可以试试。怎么跟照片不一样啊？好靚仔啊！有眼放大啲，下巴再尖翻啲，睫毛再加翻長啲，美顏摸埋啲死皮，高光再高翻啲，用濾鏡拉到最勁，得啦。喜欢我的视频就点个赞吧。你是不是傻呀？微信都已经改版了，还点什么赞啊？哦，对哦，喜欢我的视频就点个好看吧。